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本频道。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最新的天文观测成果，由 James Webb 太空望远镜拍摄到的一张横跨十亿光年的螺旋星系照片。这是一张令人惊叹的影像，让我们看到了人类演化之外的世界。在这张照片中，可以看到前景中的螺旋星系 LIDA 2046648，它的光线需要穿越十亿年的时空隧道才能够抵达 James Webb 太空望远镜，而背景中成千上万的星系则更为遥远，其光线的旅程更是漫长，甚至有超过135亿年之久的老年星系。这些都是 James Webb 太空望远镜的观测目标之一。科学家们希望能够了解最古老的星系是如何形成，其外观是怎样的，以及它们是如何演化为现今的复杂星系的。不过你知道吗？ James Webb 太空望远镜之所以能够侦测到这么远古老的星系，是因为它使用了红外线光谱观测，而红外线波长比人眼所能看见的波长更长，能够帮助科学家们发现非常微弱非常遥远的天体。在2022年的夏季， James Webb 太空望远镜正在启动中，科学家和工程师们正在为实际的科学观测做准备。这张令人惊叹的螺旋星系照片，就是 James Webb 太空望远镜在校准过程中拍摄的，主要用来验证望远镜的性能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张照片不仅拍到了前景的 LIDA 2046648，还捕捉到了成千上万背景中的星系。其中的一个图像显示了前景中的螺旋星系 LIDA 2046648，距离我们十亿光年远，背景中有成千上万更遥远的星系。这些星系的光线需要穿越空间，历经十亿年才能于去年夏天照射到 JUST 的镜面上。 JUST 有许多科学目标，但其中一个主要目标是尽可能收集有关宇宙中最古老的星系的信息。天文学家希望了解第一批星系是如何形成的，它们长什么样子，以及它们如何演化为我们今天所见到的大型复杂星系的形状。JUST 团队已经取得了一些开创性的发现。2022年11月，一组天文学家在 JUST 的第一个影像中发现了两个令人叹为观止的古老星系，即该望远镜观测到的星系的深度视野图像。这两个星系分别在宇宙大爆炸之后的 3.5 亿年和 4.5 亿年形成，使它们的年龄超过135亿年。这是迄今观察到的最古老的星系。通过使用这些仪器，JUST 可以帮助科学家了解宇宙的演化历史，并回答一些重要的问题，例如黑暗物质和暗能量是什么，宇宙的形成和演化过程等等。 JUST 的启动和第一批科学数据的功，标志着人类对宇宙的研究又迈出了一大步。它的启用将为天文学的发展带来重大的贡献。感谢收看本期视频，如果你对天文学和宇宙的探索感兴趣，请点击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我们将继续为您带来更多有趣的内容。